笑溅起风波，飘啊飘无奈何。原来这就是人类的男女之情。难割舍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哥哥，哥哥，七哥，他其实是可以不做我的哥哥。不龙，七哥，头上有枯枝。公主，出大事了！发生什么事了？择日成婚。是心如魔，是谁他谁要当他的妹妹啊？对不起。你这个逆子，我就是要嫁给他，你打我呀。我从小就喜欢他，我这辈子可能再也不会像喜欢他那样去喜欢任何一个人了。你要离开长安？我不要离开我。什么人？不管你走到哪里，我一定要跟你在一起。你不是应该留在宫中吗？怎么又偷偷溜出来？我不是说过了，我不愿意看到你吗？你为何如此绝情？你也是为了公主，担心她在此的安危，才出言伤害，逼她离开的吧？求求你救救她吧，母妃。在看着的那个人真的好香，这条裙子，这把剑。是谁笑我人如水心如魔，是谁叹我一身半人离合。长路漫漫长飘过也萧瑟。你曾经说过不爱攀附大树的九次花。我有啊，只是因为当时觉得她的性格比一般女子比较起来稍显不拘一格。我就一直以为你喜欢的是我这样的能够与你并肩战斗的女人。错把好奇当了心动，所幸我们还未成婚，儿臣恳请母后解除婚约。就算她不爱我，我也绝不向她摇尾乞怜。我可以没有爱情，但是不能没有尊严。陪在帝君身旁，时隐遇事，此生不许欺。你身为帝君，心里就只有六界，终生侍奉神明。对我来说，维系六界的安好才是最重要的。三年九月，我也喜欢，你喜欢的杨明。我不想成为一个杀头的恶事。你我师徒二人的情分，到此为止。如果有来生，我不愿意再见到。我迟早会变成祸害苍生的大木头。陈主人，杀了他。看什么看？往后看吧。你都想我呀？你再跟着我爷你一块看，不可以。风之我意。